道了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来，跟我学。好啊好啊，那你赶紧坐。好，往这边坐点。我来教你啊，先加胶水。好。这些够吗？够够够。老巫婆啊，你要记住，这倒胶水啊要匀速，过快或者过慢都会影响它的手感的。那然后呢？然后呀，然后加水。好，加水。这水跟胶水的比例要20:3，不要加多了啊。行。然后呢？然后加起泡的东西，比例是50:23。够吧？好，够够够够。然后加成型水，这个吗？嗯，少量多次的加，比例是100:25。哇，真别说，这块起泡胶啊很快就成功了呀。爬一爬，哇，这块起泡胶真是极品呀。老巫婆，我们再加上这个粉色的小心心，到时候少女心爆棚啊。好，来给你。哇，这个粉色的爱心太好看了吧。来，我再加一点红色的。行。说吧。魔法师，现在那个老巫婆和起泡胶公主已经打成一片了。太好了，我的计划算是没有失败。哎呀，不是的，魔法师，我说的打成一片是他们两个快乐的一起玩耍。你说什么？而且啊，他们现在不仅玩特别开心，还成为好朋友呢。啊呀，真的气得我两眼发懵啊。这个老巫婆，亏我还在后面推波助澜，暗地里帮助她，真是什么事都做不成。再想个办法。行了，你先退下吧。好，那我先退下了。到底还有什么办法吗？我得好好想一想。哇，这个起泡胶手感真是绝了。哇哇，把这东西热热开。好好好啊。哎呀，太大了啊。哇塞，不对不对，这事情不对啊。这老巫婆这么天真可爱，不像是要谋害我的样子，这背后肯定另有其人，到底会是谁呢？哎，老巫婆，你有没有感觉到你的贴身侍卫貂蝉这几天有什么异常啊？貂蝉侍卫，他没什么异常呀。这老巫婆说话支支吾吾的，肯定有问题。这起泡胶公主竟然问我貂蝉侍卫的事儿，她是不是怀疑什么了？没异常就好，可是这两天大仙儿丞相太不对劲了。他怎么了？他一个平时吃饭都舍不得放盐的人，竟然主动送我水果吃。这个嘛，啊，那个起泡胶公主，其实吧，我给这个紫薇大仙儿并不熟，我也不知道他怎么回事。哦，不熟是吧？那你是怎么回事啊？